最重要的是新光金的营运过程，请问吴欣盈有没有参与？有嘛？而且他每个单位都要管嘛，所以搞了一个综合计划，所以才会跟处嘛，才会跟李继珠大概呢是嘛？所以等于说新光金的营运状况，吴欣盈要不要负责任？吴欣盈当然也有责任嘛。所以这个也是为什么当大家看到新光金的股价，哎，其他金控的股价呢，其实表现都在这两年都很亮眼，但新光金就是抬不上去。那这件事情，吴欣盈还要告诉大家说，找他来就是为了要赚钱，这大家当然会有疑虑嘛，觉得怪怪的嘛。可是哈，前面我们是不是讲说赵少康在指控人家没有证据？来，我们前面其实谈了一大段关于侯友宜跟居住正义的事情，但是在这边呢，我们爆料要有凭有据哦。现在我就觉得很奇怪，我们两个在野党的候选人其实都会发现，他们虽然嘴巴上讲居住正义，但做的看起来跟居住正义都相差很大。那为什么这样讲？现在在谈柯文哲，对不对？因为吴欣盈说柯文哲的这个省钱最厉害，可是我们要想说省钱最厉害，那请问一下，那你赚钱这件事情是不是也很厉害？那为什么这样讲？来，我们来谈上个礼拜有谈到一件事哦，请问柯文哲名下有没有一块土地？这块土地上面呢，这块土地跟黄国昌之前的争议一样哦。黄国昌之前，如果各位有印象的话，是农牧用地做停车场使用，被大家踢爆嘛？因为黄国昌说他的基林地都是上面种菜用的。那请问这一块土地是不是柯文哲所有的？然后呢，上面看起来停了很多的游览车在上面，一块农牧用地上面长出游览车，请问这是什么情况？这是柯文哲要不要回答的？然后再来，我们来看柯文哲在居住正义的时候呢，一方面讲赖清德违建，还讲人家赖皮寮；二方面柯文哲自己哦，还开记者会哦，看到12月8号的时候说。他要守护农地哦，这是柯文哲自己讲的哦。那我们请问一下，柯文哲说要守护农地，那这块农地守护到上面长出游览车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那来，我们说要有凭有据哦，告诉大家哦，这一块土地到底在不在？柯文哲可以回答看看哦。这个是柯文哲在市长的时候财产申报，104年这个3月22号是申报日，这边有一块土地在新竹。新竹市龙恩段，然后呢，这边告诉你说这是耕地，农牧用地，2309.41平方公尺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看看这一个是地土地成本的资料，新竹市龙恩段1320地号的土地。然后注意看这块土地呢，也是2309.41平方公尺。然后登记时间是在民国97年9月22号，这跟柯文哲财产上面的申报上面呢所登记的发生的这个时间呢。9月22号是一样的，然后我们看这土地成本上面，所有权人柯欣欣，然后呢，这个住在大安区，然后这个上面资料看起来都是吻合的哦。那这一块所谓的龙恩段1320号的地号，来，我们给大家看哦，这个是在看所谓的这个全国土地使用区分的资料，这一块1320龙恩段的土地，这一块黄色的部分，这就是农牧用地，而且叫做特定农业区。为什么叫特定农业区？因为这个地方有人在申请说希望能够做都市计划，希望能够做变更从化区，但是现在在内政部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特定农业区，也它就是属于比较好的农地，所以没有那么简单给它过。它是特农，特农，对，像部长就知道特农为什么比较重要。特农基本上是不能变更的。所以啊，碰到特农的土地，想要变更什么成工业用地，或者要变成住宅用地等，我告诉你都不会过。对，但是现在这一块在柯文哲名下的土地呢，现在看起来上面长出游览车，所以它是做什么用途？看起来至少可能是租给游览车公司去停车用嘛。所以这样的，请问这样的使用状况，第一，它有符合居住正义吗？第二，它的状况跟柯文哲讲的要守护农地，请问有相符合吗？而且是特种用，特农地，对，它这个特定农业区，它竟然把它铺水泥停车子，对，铺水泥停车有没有收费？这里面其实这个根据地方的讲法是说，这块土地应该是有租金呐、啊，有租金，也就是人家应该要付给租金，因为柯文哲是土地持有人之一嘛。那租金有没有报税？对，这就是问题，他报什么税？你报的税是营业税、营所税，还是你报的税就是原来你的农地的税？这两个是不一样的税。农地没有税啊。对，所以就变成在税金的使用上面有没有逃过税的问题？你看这一块的事情呢，是当柯文哲在拿放大镜检视人家的时候，他自己同样也要面对媒体的检视。柯文哲到时候就学黄国昌啦，说他租给二房东，然后二房东做什么事情呢？他都不知道，然后他也没有经过那块地。哦，他也没经过那块地哦。黄国昌就这样讲嘛，所以他们一伙的柯文哲到时候他也会这样说去牵拖责任、啊。你意思说，这个不分区第一名会教党主席怎么讲话？对，因为他自己有经验嘛、哦，自己家的地出门都会见到。就他说我、哦、没有，我开车经过都没有看到，都没有，都从你这看不到、哦。到时候柯文哲就看不到，他眼睛有业障是吧？我觉得是一个很绕。他妹妹可是眼科医师哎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党都是这样啊，讲别人很行，但自己违规的是一件都没有少了。